Hello， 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陈雅洁，欢迎收听，欢迎收看财讯的听了才知道。那今天我们要来跟大家聊的主题是超高龄社会来临了，台湾准备好了吗？想要知道的听众和观众朋友，记得要听到最后哦。那我们今天的来宾是财讯双周刊的主编孙荣平小姐，荣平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荣平。这是我们的年度大题目，已经进行了好一段时间。荣平可以先帮我们介绍一下，针对智慧城市这样子的一个主题，每一年都在做不同的调查。你知道吗？财讯双周刊今年50岁咯，现在就加入我们的频道会员，支持最懂投资的财经媒体财讯。加入之后，你可以看到会员专属影片，还可以获得专属徽章和会员电子信。最重要的是，你的支持将帮助我们继续带来更优质的内容。赶快点击下方的加入按钮，成为财讯大家庭的一份子吧。我们其实今年已经是这个智慧城市大调查第10年了。我们其实是跟台湾智慧城市发展协会还有山水民调公司合作，是对全台22个县市我们实施智慧城市大调查，分2部分了，一个是政府版，一个是民众版。政府版呢，就是请这些县市他们自己填写问卷，回来以后我们有一个顾问的专家群，看一下他们的填答问卷的结果。那同时呢，我们也会问民众，就不是只有政府他自己讲说自己多好，民众的问题呢，也是针对22个县市，今年7月11号到15号做的调查，总共是完成1386份的问卷，听听政府的做法，也听听民众的声音。我们每年都会定不一样的主题，台湾明年就要迈入超高龄社会了，所以我们今年的主题是高龄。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的定义，当65岁以上的人口占总人口的20%的时候，就已经算是进入超高龄社会了。第一步就是台湾人民到底有多少人知道台湾已经是要进入超高龄社会这件事？其实台湾现在还没有，现在全国平均是 18.8， 但是明年就会到20，其实速度是很快的。而且其实台湾现在已经有7个县市已经达到了 20%， 最早达到的是嘉义县，其实台北市也是哦，台北市是第2名，所以台北市也已经是超高龄社会。对，其实我觉得感觉不太出来。对啊，因为我们都觉得很多年轻人在工作的感觉可能65岁以上的人看起来其实也跟年轻人差不多。我觉得台北市有，对，我觉得台北市有这样的特性，但是其实上公司听到他是 BBB， 他已经领了敬老卡。这是一个辨别的方式，我都没注意到。对，听那个刷悠游卡的声音，你马上知道。其实这样的人说真的还蛮多。关于明年就要达到超高龄社会这件事情，其实我们做了调查结果才知道，54%的人知道，其实将近一半的人是不知道的。这件事情让我们还蛮震惊的，不知道这件事情，那你也不会知道这件事情带来的影响或者严重性。是进入超高龄社会，其实对于经济发展就是一个最大的隐忧嘛，然后还有社会福利的支出啊、负担什么都会增加。但是另外一方面就是说，面对人口已经高龄化的这个情况，政府都是要做一些事情的。那我们这次就是也有盘查了一下，不管是中央或者是地方政府所做的事情，大概可以分成4大面向，包括医疗照护安排、居家安全设施、公共运输使用，然后社区活动参与。那我们在这次调查当中，民众的感觉是什么呢？感受到了吗？发现政府的一片好意吗？这4项服务当中，知道最多的人的是这个医疗照护安排，你可能就真的需要嘛。有 58.8% 的人，就是60%的人大概都知道，就是知道政府在这件事情上对高龄的人是有一些特殊的做法的。对。那第2个是居家安全设施，可能是在有些影像侦测活动迹象啦，或者是说蛮多县市都会在，尤其是独居者，他的家里可能会跟一些保全业者合作，就是会放一个像警铃那样子的，如果你不舒服，你可以按这个警铃，这样类似像这样，这个叫做居家安全设施啦。这个知道的人是48%，所以不到一半。然后还有公共运输的使用，就譬如说有这个 APP 可以预约啦，这种大概是40%的人知道。然后更少的是 36.6% 的是社区活动的参与，譬如说有些 3C 的课程啊，这个只有36%的人知道。但是呢，还好的就是说，好，那我们再去问这些知道的人，对这些服务满不满意？满意度大概都有将近90%，表示说大家其实是我有用的话，我会觉得不错，其实是满意的。对，所以可能县市可以去多宣传一下，我有这样子的服务哦，你们要不要来试？其实他们是好的服务。可是在这当中，我们也看到一个调查的结果啦，这4项我们是尽量方方面面的去照顾高龄者，但是大家对于最期待的其中一个还是要医疗，对，医疗高龄者可能这个医疗的需求是最高的。这当中还有一个比较令我们关注到的就是公共运输，就是如你刚才所说，如果
果你有用，满意度都还蛮高的。但是当中有一个对高龄者来讲，他的满意度是最低的，就是公共运输。我们做了这么多年的智慧城市调查，公共运输一直是大家最关心的一个项目，然后它的进步速度也是最快。去年可能还是一个特殊的服务，今年可能变成标配，就是县市政府也可能知道这是民众最有感的一个项目，他们会从交通这块先着手。长者他出门的时候不一定小孩都会随时可以陪着，不能陪着，或者说载他去或者怎么，他可能必须自己出去。他自己出去的话，他就会觉得不方便，所以他就会觉得不满意。所以我们调查发现说，大部分都是满意到70岁以上的人就会就是完全不满意这样。那我可以理解，就是说像我们很熟悉，就是我们肯定会 PP 先叫计程车，或者是说我们到了公车站我们就看还有先查一下车还要多久会来。对。那但是对于长者来说，他们不知道怎么用，对他们可能不知道，也没有这样的习惯，这些都会造成他们的问题。那可是其实这是他们生活最相关的事情，尤其是偏乡，他们要出门他们真的很不方便，尤其是70岁以上的高龄者，他有没有办法用科技来帮忙他们改善这个问题？是。好，那我们这次也针对各个县市有进行调查，这22个县市当中，哪一个城市的长者可能会是最幸福的这样的答案？其实这个幸福感就是说，第一名其实台北市啦，当然就是台北市就有先天独厚的条件，对，就是其实都很方便嘛，什么大众运输系统都很齐全，然后医疗院所也很多，小诊所也很多，其实你要做什么其实都没有那么不方便啦。那还有金门县和连江县，金门县你可以讲这个蛮特别。金门市因为也是资源很丰富啊，而且老实说因为它地方很小啦，所以就是说它就比较不会有资源分配就是太过集中不够平均这样的问题，不会感觉到这里有一个偏乡的角落或者什么的。好像是荣总还有特别跟金门县金门的医院是北荣在那边代为营运的，所以他们好像其实关于就是医疗照护方面也做得很好，就是北荣在管理嘛。那然后如果说在那边真的他们初步的筛检觉得说这个是有需要再加强照护或者是进一步医疗的需求的话，就是可以直接后送北荣，直接到台北荣总医院，然后这当中当然就是你的病历啊或什么啊都是连贯的。对，其实这样就真的很好。我觉得其实到这个高龄你就会担心自己的健康，所以我觉得大家还是最关心这个，那幸福感很多我觉得是来自这里了。是，然后我们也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说有一个族群他们的意见是还蛮令我们感到应该要重视的。我们有分族群，就是你自己是65岁以上，你有没有同住者是65岁以上，或者是说你同住者完全没有65岁以上，那你就可以知道说好，我65岁以上我自己老了，那我应该感受很深刻嘛，所以这是我个人的需求。对，但是我们发现不对，是同住者有65岁以上的这个人，他才是最敏感的、最有需求的，是他，因为其实是他在照顾我们这个65岁的人，就是主要照顾者的。对，所以就是说，如果今天有一个县市政府，他想要推出一些政策或者是实施一些措施的时候，你们想到是要服务65岁以上的人，说不定你们可能更要去听听看这个照顾者他的心声。这是我们觉得这次最大的发现，想要呼吁大家，就是说，你要让他方便才是王道嘛。确实，我自己就有亲身经历，就是说你跟65岁以上的长辈同住，对，没错。即使我给他智慧型手机，然后尽可能的让他可以怎么样跟外界连接，但是他还是常常会需要你的辅助。是啊，对，举的例子叫他们扫 QR code， 可是他连 QR code 是什么都不知道。对，但是现在经过疫情之后，大家应该都知道，现在很多餐厅你没有手机扫 QR code， 连点餐都没办法，而且付账就只能刷什么 Pay 什么 Pay， 就是一定要行动支付，无现金支付。虽然是长者，然后他也行动是非常 OK 的，但他现在反而被这些已经非常高科技的这种消费形态给限制住了，让他没有办法自己去吃饭，要有人陪，就会变成是照顾者要做的事情。对，那如果独居老人怎么办？对，现在就是这个问题。对，但是趋势就是这样。对，所以又不能。其实现在蛮多县市政府是有这样的课程，真的是要鼓励长辈愿意先去接受这些新的学习，知道说会了这个东西，其实可以让我方便很多。我们有访一个，他其实就是有在开课程的，他就说
那个爸爸妈妈不要去捡小孩的手机，就觉得他们手机不用了很可惜，要买就买新的买大的，而且你们不要想说老人都不用吃网路了，你们应该要给他吃到饱的，因为他们可能不会连 WiFi， 就吃到饱他们才可以一直上网，随时对，要用就有。就那个思，我想说对我们好像都小孩为什么会淘汰那手机，他可能就是某一个方面已经不那么好用了，对，然后你让长辈来用，他们就已经不太会用，还用一个不好用的，对，就很可怜，他就更挫折。所以其实或许是让他们走出来的第一步啦。我觉得真的现在不会3C 还蛮惨的，而且现在很多诈骗，其实他们有很多课程，他说最受欢迎的课程就是防诈骗，可能还是要会一些基本的3C 相关的知识，这样才比较保护自己了。然后另外就是说，面对这样的高龄化的问题，其实各个县市他们都有很努力的在做一些不管是软体或硬体上的改善。那我们可以举几个例子，因为我看荣平这次也跑了好多县市，看到亲眼去看一些。我印象最深刻其实是屏东啦，因为屏东其实它是有一个这个台湾第一个这种照顾失智者的园区，其实屏东县5年前他们就在竹田乡的西势村有一个也是照顾失智者的园区，这个计划也非常成功。但是其实我们去访这个屏东县长照处处长的时候，他有特别提到这个的确是一个很成功的案例，但是他有他的先决条件，他这个社区呢其实它是一个不大不小的社区，所以这里面的人呢其实是大概都认识，所以呢就算你失智，但是大家大概也都知道这个是哪一家的阿嬷什么的所以你要把这个经验复制到别的地方可能就很难，因为不容易找到一个完全跟他一样大小适中，有一点封闭，可能又当然不是完全封闭的，对，所以要找到一个这样的社区其实不容易。所以呢，他们就是在屏东市的海丰打造一个多层级乐活照顾服务园区，然后他们是用这个 OT 就是营运移转的方式，他是委托嘉恩长照社团法人来经营的，这样子就是可以把这个经验复制到其他地方，就是你有这样子的一个计划，你可以来跟我申请，然后我们就是教你怎么做，我们可以培训你人才，那但是经营是你们自己去经营。那它有趣的是，其实在我刚刚讲那个平安村呢，其实也有一些高科技的方法，譬如说电子围篱啦，或者是佩戴那个我们防失智者走失都会可能帮他戴个什么手环或者是手表，但有些人不爱嘛，那他们就想说那或许老人家喜欢挂一个平安符，他们就把它做成一个平安符的样子。那像类似像这样的经验呢，他们就把它移植到这个新的这个园区，就是一些科技的方式，譬如说他们也有在房间里面有一个跌倒侦测的设备，感测器，对，感测器就是不会影响到你的隐私，所以他是看那个影像觉得你跌倒了，就是在他们的那个电脑上就会发出警报，就像类似像这样的措施呢，就是让这些长者可以没有受到约束的情况下，然后又很自由的情况下，然后又不会走失就是不会觉得被束缚，所以他就是透过科技的方法，但是又足够人性化。对，那另外就是有一些譬如说什么手眼协调的训练机，或者是说有一些就是运动设施也是跟这个科技有结合的，他有做一些就研究场域啦，让大家可以多去研究关于失智的这个问题这样子，所以这个园区其实是听说是台湾首创的，所以也有蛮多人去参观的，那我们也去看了，我们觉得说当然科技我觉得是可以慢慢加上去的啦，那但是先从这个开始我觉得是蛮值得学习的啦，因为失智的人真的越来越多，照顾者也还蛮就是专业的嘛，所以让家人会比较放心。我另外也还看到一个例子是台中，我觉得也很有趣的，就是说他们这边甚至于可以帮助高龄的长辈们就业。我们这个照片有没有就是长者戴着这个有长者戴着那个 VR 是 VR 的那个头盔这样子，他们希望让高龄者也能够很顺利的就业，他们有一个叫做乐龄就业五告站这样子的一个方案，然后他们有3种科技的方法，第一个就是说你用 VR 360度的职场接轨系统，就是一些容易缺工的行业，譬如说餐饮业啦，或者是什么路上运输这些产业呢，你或许跑了半天去了以后，你发现说这个地方我不喜欢，那就白浪费大家的时间嘛，就是做了才发现说这我做不来，对，那他就让你戴上那个眼镜，你先看一下这个工作环境是这样，就是现在虚拟实境里头去知道说这个工作厨房长这样你 OK 吗？或者是工厂长这样你 OK 吗？你觉得 OK，那或许我们再进一步谈，这是职场的。那另外呢，它有个 AR 虚拟面试穿搭系统，就是它是先用 AR 扫描你的身形以后，就是看你要去做什么，譬如说你是要当驾驶员或者是餐饮服务人员，他就会建议你服饰的穿搭，因为这些人长者可能
能上一次面试可能是20-30年前，数十年前，对，他可能已经不晓得穿什么好，那就不想太失礼。可是你穿西装可能又很怪，他就让你建议你穿什么。刚刚我讲的是穿搭的系统，它现在又多了这个虚拟的面试系统，就是告诉你主考官会问你什么什么问题，你可以先准备，而且是可以重复的，你可以不断的练习，然后讲到你觉得最好，然后可能就会提高录取的机会，这样是，这是比较有趣的。其实我觉得这也挺实用的，因为老实说，我也接触到蛮多长者，他退休了，但是其实他还是有生产力的人，他可能会用开玩笑的方式，不是到处都在缺工吗？那我其实也还可以在工作啊，只是人家不会要我，或者是说我也不知道要怎么去找那些可能会愿意要用我的人。你刚才提到的台中市他提供的这一些，在重返职场去了解现在新的职场生态是怎么样的时候是有帮助的。对。那接下来我们要来回复一下，就是财团在听了才知道第202集，亏钱也要做电子支付淘汰赛火热开打的留言。财团 Second Life 他说，为什么不做 NFC 感应支付呢？这才是国际通用，有 Visa、Mastercard、Google Pay、Apple Pay 都可以呀，到美国到欧洲到处都能用啊，还能直接刷感应进入英国的捷运公车。对，其实现在很多国际的运输系统都是可以直接刷信用卡就可以进去了，在台湾本身还不是，因为这包括系统本身也要一个大升级啦，然后而且我们都知道这相关技术其实是进步很快的，这个时代真的很多事情都是边做边看，可能等到我们已经完全建制好 NFC 就被淘汰了这个几率也是有的。Bob Chen 说，可能是我老派啦，我觉得信用卡感应支付不就是最轻便，搞一大堆支付还要开 APP 很麻烦。其实我也觉得那么多 APP 很麻烦，我觉得这可能也是一个过渡期，也许到最后就是会有一个最大的，对，就是一个最便利的方式，就是你不管到世界哪一国，你真的只要拿出一个什么东西来，你的什么钱就都可以付掉了， Visa 或 Mastercard。 对，看来还是这样是啦，信用卡还是有这样的一个效果。好哦，那我们感谢荣平的分享，谢谢。如果你还想要了解更多的内容，欢迎购买财讯双周刊第718集，那里面会有更详细的内容，听了才知道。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